好了，孩子们，我们继续来看下面的内容。我们来看一下第七，第七是个什么问题？一个火车过桥问题。这里面又有除法吗？我们来看一下啊，一列火车长108米，现在呀，它每秒钟就走了20米。你看，一秒钟走20米，那2秒钟是不是走40米？嗯，对吧？你看，知道它的这个，这叫速度。你看。又知道他走多长时间，是能知道他走的路程。是。好，再来。现在这个火车要经过72米长的桥，问你需要多长时间？那咱们得知道什么问题呢？这有路程，有时间，是不是有速度？嗯。咱们得知道路程、速度、时间三者的关系。路程等于多少？速度乘以时间。什么是速度呀？就是某一个东西，某一个火车，它一分钟或一秒钟是不是走了多远，叫速度吧。嗯。时间是不是就乘以它用的时间就可以，比如说你来看，它一秒钟走20米，那2秒钟走多远呢？40米。那一秒钟走20米，2秒钟是不是有40米？嗯。所以这里的每一个算式是不是对应出来了，对吧？是。路程就是它走了多远。好了，孩子们，明白这个之后，我们来看下题。但是他问的是什么？问的是路程吗？不是，是要问我们经过72米长的桥需要多长时间？现在是不是变成求时间了？嗯。所以乘法的反过去是不是就是除法？嗯。所以要求时间是不是等于路程除以速度？这道题目速度告诉我们了吗？告诉了。是不是等于20？嗯，这道题目只需要知道路程是就可以了。对。但这个路程是什么？是应该是火车走过的路程，对不对？嗯。嘿嘿，孩子们，这道题先自己做一做，看你能做对吗？好了，同学们，时间到。有没有同学是这样做的？用的是72去除以20？肯定应该有。这道题真的是用72去除吗？不对。这就是我们在火车过桥问题里面需要注意的地方。你来看，孩子们，如果这是一座桥，对吧？它是不是告诉了我们这是72米长？嗯。火车要过桥的话，它原来是不是还没有？要求经过这么长的桥，应该怎么算？应该算刚从它的车头刚到桥上，到什么时候结束？是到车尾吧，嗯，是完全过去了呀。所以孩子们，你来看，现在这个火车是不是也有头也有尾？是。如果只走了72的话，你来看，从头走到这儿来，这个火车完全过桥了吗？没有。是不是还没过呢？嗯。这个火车是不是更长一点？所以同学们，咱们在做火车问题的时候要注意什么呢？因为火车太长了，有头又有尾，所以我们要么就看头，要么就只看尾巴，不能头尾一块看。你来看这道题，你看，原来它的头在这儿，对不对？嗯。要想完全过桥，完全过桥是不是到这个地方来了？对。你看它现在它的头跑哪儿去了呀？它的头是不是到这儿来了呀？嗯。所以看现在的火车是不是头从这儿走到了哪儿去？是不是走到了这儿来？对。你看现在火车到底走了多远？是不是经过了一个桥场？嗯。还走过了一个车场，所以他走过的路程是不是他加他的和，对不对？对。有同学说，老师，我只能用车头看吗？不是，还可以用车尾来看，对不对？嗯。刚开始上桥的时候，车尾是不是在这儿？对。到车尾完全离开，是不是尾巴在这儿？嗯。所以它也走过的是不是这一段？你看这段的路程也是多少？是不是也是一个车长加一个桥长，对吧？对。所以经过我们的分析，发现如果是一个火车过桥问题，只要它完全过桥了，火车走过的路程应该是桥场加车场。那你来看这道题目，我们是不是就可以求了？嗯。行驶的总路程是多少？其
条长加车长是没有108加上72，是不是总路程？对，用总路程除以它的速度，是不是时间了？嗯，所以用它去除以速度应该是20，我这样写对吗？不对，不对，这是不是一个整体？我们应该加括号，所以它加起来应该等于180，180除以20，商几啊？商九，商九，是不是需要9秒钟就能走过去了？嗯、孩子们，切题注意加括号，来看一下我们这个题的最终结果，9秒。好了，孩子们，这就是例7这道题目。以后你遇到火车问题的时候，注意了，它可能会发生变化，变成什么了呢？完全在桥上又花了多长时间？只要这些题目你记住了，火车问题我要看头就只看头，要看尾就只看尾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来看一下我们的小总结。火车过桥，完全过桥走的路程等于桥长加车长。那孩子们，到这里咱们本讲的所有内容已经讲完了，赶紧跟老师来看一下我们本讲所有知识点的一个梳理知识地图。首先讲了一个大数除法的运算，以后不管除数是几位数，咱们是应该都会除呀。嗯，哎，只要除数是几位数，就应该看被除数的前几位，如果不够除的话，再往后多看一位，对吧？对，一次往下除就可以了。而且要时刻注意，每一步的除法算式里面，余数能大于除数吗？不能，不能，对吧？好了，孩子们，我们还讲了第二个知识点，熵不变规律，能让我们的除法算式变得简单的，它是什么？在除法算式里面，被除数和除数同时乘或除以一个相同的数，熵会变吗？不会。也就是说，被除数和除数同时扩大或缩小相同的数，是不是熵不变？嗯，所以能把我们的被除数和除数变小，这样的话，熵是不是就好计算了？是。好了，孩子们，这就是我们所有的知识点。来，先休息会儿，待会儿进入我们今天的，你开心了吗？